我外甥第一次见到安娜。你怎么这么白呀？因为我是白种人啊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是俄罗斯人。你说我中文挺溜啊。毕竟我在中国已经3年了。舅舅你更厉害了，这个外国媳妇红白了。于是你看是我舅妈，她是俄罗斯人，白五文白。你怎么还在上学啊？作业做完了吗？考试考了多少分啊？你别生气，我请你个吃零食吧。不吃。付钱吗？我没有，你自己给。完犊子了。你不是我吃零食吗？我进坑你凑钱了。我也不能说我没钱，还给我多少？零食20，服务费10块，一共30，还给我。给。你会打吃鸡吗？不会。我打 AK 老猛了。不要搞了好吧。你跟我说 AK。 你竟然跟俄罗斯人说 AK。 哎老婆，我给你买了俄罗斯没有的水果。哇，这是吗？西瓜吗？我从来没有见过。你连切都不知道怎么切，我跟你说。当我用夹子音和俄罗斯老婆说话，姐姐，你可以帮我开一下西瓜吗？我想吃西瓜。你是不是嗓子眼可疼了？我嗓子疼，想吃西瓜。你在家里面子嘴着挺好吃。我看你真成狗。哎，安娜，今天我来教你说俄语。你滚！我俄罗斯人，用你教你。你好。Привет。我今天想吃九转大肠。呀，是我呢。哎呦，不行了吧？那我就从最简单的弹舌开始啊。瑞吧。啥？听不清，听不清，听不清。这个。第二个，哎，这什么来着呢？又是在最边了、哎。第三个，苏格变。哎妈！哎，好规划，我好下去。我太难了。好规划，关节咬带不着，不对，呼吸不得劲，小了，上小了，本就小了。这些年穿裤子耽误你放屁了吗？耽误你放屁了吗？哎妈，你别生气了，人家外国人就这样。一口一个韩国话，一个一个韩国话，韩国话是发掉的吗？不是，咱不是还没给开口费吗？我给，有多少钱我都给，只要别喊我韩国话就行了。哇，这是都是给我的吗？以后我不想听到韩国话这三个字。啊，好大呀、哎！哎，没有了吗？100还少啊？哎呀呀呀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太抠了。哎，不是，你以后就叫阿姨就行了，不能喊韩桂花。韩桂花，韩桂花，我就喊韩桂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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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桂花。